好，带你去追踪有关于金华城案的最新进展。而今天早上呢，检方又有了新动作，就是二度提讯前北市副市长彭振声。而稍早呢，囚车在大约9:30的时候已经抵达地检署了。彭振声一样走下囚车的时候，面对提问，包含像是有没有要认罪，或者是呢有关于金华城案的相关提问，他一样是没有多做回应，直接走进地检署的。而其实呢，这两天检方的动作频频，包含像是约谈了多名证人以及关键的被告，几乎都问了一轮。而这回呢，二度提讯彭振声，接下来就是要厘清金华城案决议的重点。因为彭振声呢，也算是这个金华城案最关键的人物之一，因为他从被搜索开始呢，都是紧咬着柯文哲，包含像是金华城案的假章到底是谁盖的，因为柯文哲的妻子陈佩琪呢，她也公开的说，当初这个金华城案的假章呢是彭振声帮忙盖的，但是彭振声呢这边却说是都是按照柯文哲的指示进行，也就是说现在两个人都是各说各话的。而另外一方面，就是彭振声他会转成污点证人吗？因为这个根据法律有规定哦，如果你在侦查中自白的话，就有可能转污点证人以获得这个减刑，但是前提就是彭振声他也得认罪，也就是说彭振声得背负着有可能还是会被判重刑的风险，以及他还是得交代出柯文哲有没有相关的对价金流明确的证据，才有可能转污点证人成功哦。所以现在到底要怎么突破彭振声呢？也是检方接下来要厘清金华城案关键的重点之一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